你有见过某些特别糟糕的早晨，觉得整个世界都在跟你作对吗？闹钟没响，出门时刚好错过那班公车，好不容易挤上捷运，却被别人的位子或雨伞弄湿了裤脚。到了办公室，老板劈头就是一顿责备。这时候你大概会叹一口气，跟自己说：哎，我今天的运气真是有够烂。相反的，有些人好像天生就是老天爷的干儿子，他们出门总能遇到绿灯，随手买张发票也能中个几千块，连在路边随便找间小店吃饭都不会踩雷。我们看着这些人，心里总会有一股酸溜溜的羡慕，觉得命运这东西简直就像是出生时就分发好的随堂测验，有人拿到了满分答案卷，而你却连题目都看不懂。我这个快活了半世纪的老家伙，年轻时也常常这样怨天尤人。那时候我觉得生活里的一切好事情都是因为别人命好，而我遇到的那些坎坷全都是运气不济。那时候的我身上像是有个隐形的防御罩，成天绷紧神经，防备着随时可能降临的倒霉事。结果呢，倒霉事确实防不胜防，但那些本该进来的温暖与好运也全被我这个防御罩给挡在了外面。现在回过头来看，老头子，我发现了一个很有趣的现象，那些成天把自己锁在我很倒霉这个人设里的人，他们的生活轨迹往往会变得越来越窄。这不是什么神秘的诅咒，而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心理学机制。当你预期自己会遇到坏事时，你的注意力就会全部集中在那些坏事上。你会记住每一次红灯，却忘记了其实今天早上阳光很暖。你会记住那个对你翻白眼的同事，却忽视了隔壁桌实习生主动帮你倒的那杯温水。很多人觉得运气是不可控的闪电，闪电什么时候劈下来，劈在谁头上，完全是随机的几率问题。但老头子，我今天想跟你说，运气其实更像是一场微风，风什么时候吹，从哪里吹，我们确实控制不了。但你有没有把自己的帆张开，张得够不够大，角度对不对，这却是你自己可以决定的。这支影片我不打算跟你讲那些教你怎么一夜暴富的发财秘籍，那都是骗人的鬼话。我只想用一个过来人的身份坐在这里，跟你聊聊怎么在这冷冰冰，有时候又挺残酷的世界里，给自己找点温暖的风。我们要聊聊那些科学家花了10年做出来的实验，聊聊古罗马那些在痛苦中挣扎的哲学家。最重要的是，聊聊你从今天开始就可以在日常生活中做出的微小改变。如果你现在正处在人生的低谷，觉得自己做什么都不顺，请你稍微放松一下肩膀，听我这个老家伙把这些故事说完，或许你会发现，那些被你忽略的幸运，其实一直都在你的手心里，只是你之前握得太紧，没看见而已。在聊科学实验之前，我想先跟你们聊聊一个历史上的小八卦。如果你经常看那些励志名言，或者喜欢在社群媒体上刷一些正能量的金句，你一定看过这句话：运气就是当准备碰上了机会。很多人在写文章、做简报时，都喜欢在后面加上一个非常高大上的署名——塞内卡，古罗马斯多葛学派哲学家，听起来很有道理，对吧？显得很有文化。但老头子，我这个人有个毛病，就是不喜欢人云亦云。为了解开这个谜题，我之前特别去翻了塞内卡留下来的那些信件和著作，结果你猜怎么着？我翻了半天，查了各种文献，发现塞内卡这老前辈根本就没有写过这句话。这句话大概是20世纪的某个美国美式足球教练，或者是某个广告销售员说的。只是后来的读者觉得挂上古罗马哲学家的名字，听起来比较有说服力，就这么以讹传讹，传了100年。不过，虽然这句话不是塞内卡说的，但这句话里面的精神确实跟斯多葛学派的底层逻辑有点像。塞内卡在历史上是个非常有意思的人，他是罗马帝国时期最有钱的人之一，也是皇帝尼禄的老师。但他的命运却极其坎坷，他得过严重的肺结核，差点死掉。他被流放到荒凉的岛上整整8年，最后他还被自己一手教出来的残暴学生尼禄逼者自杀。你觉得这样的人运气算好还是算坏？说他好，他一生享尽荣华富贵；说他坏，他最终落得个悲惨的结局，而且一辈子都在政治风暴的边缘如履薄冰。塞内卡在他的著作中花了非常多的篇幅在讨论命运之神。在罗马神话里，命运之神叫做 Fortuna， 他蒙着眼睛，手里拿着一个轮盘，随意的转动。这意味着他给予人类的礼物，无论是财富、权力、健康还是名声，都是完全随机且不受控制的。他今天可以把你捧到天上，明天就能把你摔得粉身碎骨。面对这种无法预测的随机性，塞内卡写下了一句真正属于他的名言。他说：命运把财富当成奴隶，而愚者把它当成主人。这句话背后的温度比那句被误传的准备遇上机会要深得多。斯多葛学派的温暖从来都不是建立在虚无缥缈的乐观幻想上，他们不会跟你说只要你努力，好事就一定会发生这种不负责任的话。相反的，他们非常残酷地指出，这个世界有太多事情是你根本无法控制的。你今天出门会不会遇到下雨？你的身体会不会突然生病？你的公司会不会突然裁员？这些都是外在的命运，
你无能为力。但塞内卡想告诉我们的是，既然我们控制不了风向，那最该在乎的就不是今天吹什么风，而是我们的心灵。一个智慧的人会把命运之神给予的一切好处都当成是临时借来的信托财产。当你有钱、健康、家庭美满的时候，你好好享受，但心里要明白，这些随时可能会被收回去。当命运把这些东西收回去的时候，你不会怨天尤人，因为你从一开始就知道那些东西本来就不属于你。好运在斯多葛哲学的眼里，不是不遇到挫折，而是不论外界的风雨多么狂暴，你心里那个最深、最核心的地方依然暖和，依然不受动摇。这种对内在心灵的绝对掌控，才是最极致、最不会被任何人夺走的幸运。好了，哲学听起来可能有点太抽象，那我们来聊聊科学。英国有一位非常有名的心理学家，叫做理查德·怀斯曼，他做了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事儿。他花了大约10年的时间，在报纸上登广告，招募了一大群志愿者。这群志愿者有一个共同的特征，要么觉得自己是一生超级幸运的幸运星，要么觉得自己是做什么都倒霉的扫把星。怀斯曼对这2群人进行了长期的追踪、访谈和实验。他想看看这2群人除了主观感受不同之外，在日常生活的行为模式上，是不是真的有什么本质上的差异。其中有一个最经典的实验，老头子，我每次读到都觉得非常震撼。怀斯曼给所有参与者发了一份报纸，告诉他们，我需要你们数一下，这份报纸里总共有几张照片，数完之后告诉我答案，我会给你们一些小奖励。这听起来是个很简单的任务，对吧？就是翻报纸，然后用眼睛数照片。那些自认运气很差的倒霉鬼们拿到报纸后非常认真，他们眉头深锁，一页一页非常仔细地数，生怕漏掉任何一张。最后，他们平均花了大概2分钟的时间，得出了一个正确的数字。然而，那些自认运气很好的幸运儿们，平均只花了几秒钟就停了下来，然后转头跟实验人员说：“不用数了。”这份报纸里有43张照片，他们是怎么知道的？难道他们有超能力，还是他们作弊？其实都不是。真相是，怀斯曼在这份报纸的第2页，用非常巨大的字体占了半个版面，写着一行字：“不要数了。”这份报纸里总共有43张照片。这行字字体大到像新闻头条一样，只要翻开报纸就绝对看得见。更损的是，怀斯曼还在报纸的后半段又用同样巨大的字体写了另一行字，告诉实验人员，你看到了这行字，你就可以立刻领到250英镑的奖金。那些倒霉的人没有一个人看到这2行字，他们辛辛苦苦数了2分钟，最后只拿到了微薄的参与奖励。而那些幸运的人一边翻报纸一边笑着，轻轻松松就拿到了250英镑。为什么会这样？怀斯曼在分析实验结果时指出，这背后最关键的因素就是焦虑程度。那些自认运气不好的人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大脑都处于高度紧绷和焦虑的状态。他们太专注于特定的目标，在实验里就是数照片，以至于他们的视线变得很窄。当你的大脑高度聚焦在某个特定的点上时，你就会自动过滤掉环境中所有预期之外的资讯。相反的，那些觉得自己运气很好的人，心态通常非常放松。他们对周遭的事物保持着一种随性开放的好奇心，因为他们不焦虑，所以当有一些意外的机会，比如那行大字出现在视线边缘时，他们能够立刻注意到，并且伸手抓住。老头子，我常常觉得，这就是我们生活中许多倒霉与幸运的真相。我们每个人每天都在翻阅生活这份大报纸。那些成天焦虑者升迁、焦虑者买房、焦虑者考卷分数的人，他们就像那些辛辛苦苦数照片的倒霉鬼。他们盯着眼前的那个小目标，眼睛都红了，肩膀都僵硬了。结果呢，他们确实可能完成了那个小目标，但那些写在报纸边缘的能带给他们惊喜与温暖的其他人生路径，却被他们完全忽视了。好运往往藏在那些你没有预期的地方。当你试着把肩膀放松下来，不再用那么紧绷的眼神去逼视生活，你会发现，原来路边的一朵花、一个陌生人的微笑，甚至是一个突然的行程变更，都可能是一份包装精美的好运。如果我们只聊怎么抓住好运，那这影片就真的变成廉价的鸡汤了。因为人生最真实的样貌是，不论你多么放松，多么积极，厄运迟早有一天会来敲你的门。可能是你用心经营了几年的感情突然破裂，可能是你最亲爱的家人突然病倒，又或者是你努力了半辈子的事业在一夜之间化为乌有。在这些心碎的时刻，如果我还跟你说你要保持放松，寻找幸运，那你大可以朝我脸上吐口水。老头子，我懂这种感觉。30年前，我也曾遭遇过一次几乎让我一蹶不振的失败。那时候，我觉得自己被整个世界抛弃了。我把自己关在房间里，看着窗外的阳光，只觉得刺眼和讽刺。那时候，我常问天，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我这么倒霉？后来，在那些失眠的夜里，我读到了斯多葛学派关于信托的观点。
这才慢慢把我从那个泥潭里拉了出来。斯多葛学派认为，我们活在世界上所拥有的一切好东西，包括我们的健康、美貌、财富、社会地位，甚至连我们最爱的伴侣和孩子，其实在本质上都不属于我们。我们只是这些东西的临时托管人。这就像你去图书馆借了一本非常珍贵、字迹有些模糊的古书，你在借阅期间可以坐在温暖的阳光下，非常仔细地阅读它，感受它的智慧，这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但是，当借阅期限到了，图书馆员敲敲桌子，要把这本书收回去的时候，你难道会愤怒地大喊大叫，指责馆员是个强盗，说他抢走了你的书吗？你不会，因为你从一开始就知道这本书是借来的，它本来就不属于你。当它被收回去的时候，你心里有的不该是愤怒，而应该是感激，感激自己曾经有机会拥有它，阅读它，度过了一段美好的时光。当你把这个逻辑套用到人生中那些痛苦的失去时，神奇的事情就会发生。当感情结束时，与其痛苦地觉得我被夺走了幸福，不如试着跟自己说，谢谢命运，让这个人陪伴了我这几年的时光，让我学会了怎么去爱。当事业失败时，与其抱怨我失去了一切，不如想着这几年积累的经验和眼界依然在我的脑子里，这是谁也拿不走的。我只是把借来的资金还给了市场，大不了重新来过。而这种思维方式绝对不是在自我安慰，更不是在歌颂苦难。苦难就是苦难，它一点都不伟大，也没什么好歌颂的。这种思维的真正价值在于，它能帮你保留住心灵的自主权。理查德·怀斯曼在他的研究中发现，幸运的人在面对挫折时，有一种非常独特的特质，叫做建设性重构。当不幸发生的时候，不幸的人会一直钻牛角尖，心想为什么这件事会发生在我身上？我以后完了。而幸运的人则会主动去想，这件事虽然很糟糕，但如果情况更坏会怎么样？其实我还算幸运的，比如两个人都在车祸中摔断了一条腿，不幸的人会觉得自己倒霉透顶，成天怨天尤人，而幸运的人会觉得真是不幸中的大幸，还好没有撞到头，我还活着，这已经是最好的运气了。这种还好没有更糟的转念，就是生命韧性的来源。它能让你在废墟里看到可以重建的砖头，让你在寒冬里看见春天的种子。当厄运无法夺走你对生活的感激时，厄运本身就失去了伤害你的力量。听到这里，你是不是觉得老头子我今天讲的太温暖了？是不是觉得我准备在影片最后跟那些心灵导师一样，叫你每天早上对着镜子大喊3声我是最幸运的人，然后你的生活就会突然变得像童话故事一样美好？如果此时你的大脑里有这种想法，那我必须在这里非常严肃，甚至有点不客气的给你泼一盆冷水。别傻了，孩子。老头子，我活了快50年。如果我今天只跟你讲这些，只要心态好，一切都会好的漂亮话，那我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子。这个世界的残酷和随机性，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得多。有些事情，不管你多么乐观，多么放松，它就是会发生。有些运气就是纯粹的随机，跟你的心态、你的准备没有半毛钱关系。比如，一个一出生就患有罕见基因疾病的孩子，你怎么能跟他说这也是准备碰上机会？一个在天灾中失去所有家人的难民，你怎么能叫他去写好运日记？如果我们把所有的不幸都归咎于这个人心态不好，不够放松，那这种说法本质上就是一种极其残忍的道德绑架。它是在暗示那些正在受苦的人，你过得不好是因为你自己不够努力，不够积极。老头子，我拒绝这种廉价的鸡汤。我们要承认一件事，命运有时候就是不公平的。有些人一出生的起点，就是很多人一辈子都奋斗不到的终点。有些人光是为了留在原地，就已经用尽了全身的力气。随机性是这个宇宙的物理规律，它不带任何感情，也不会因为你是一个好人就对你手下留情。那既然如此，我们为什么还要聊温暖？为什么我们还要试着去改变心态？因为正是在承认了世界的残酷与随机之后，我们所展现出来的温柔才显得弥足珍贵。当你知道人生是一场随机的风暴时，你就不会再把自己的价值跟外在的输赢死死绑在一起。你会明白，成功了很大一部分是因为运气好，所以你要保持谦逊，对这个世界心存感激，而不是骄傲地觉得全是自己应得的。失败了很大一部分也是因为运气不好，所以你不用过度苛责自己，拍拍身上的灰尘，跟自己说一声辛苦了，这不怪你。这种不再被外在输赢牵着鼻子走的自由，才是斯多葛哲学给我们最温暖的礼物。我们无法决定命运之神转动轮盘的手，但我们能决定，当轮盘停在黑色的那一格时，我们是用愤怒和怨恨去诅咒世界，还是用温柔和勇气去接纳它，然后在有限的选择里继续点亮一盏小小的灯。这不是对命运的妥协，这是对生命最深沉的致敬。好了，说了那么多，
我们该怎么把这些哲学和科学变成今天晚上睡前就能开始做的实际行动呢？老头子，我不需要你去做什么惊天动地的大改变。我们从最微小、最不起眼的日常细节开始。第一步也是最重要的一步，去准备一个笔记本，或者在手机的备忘录里开一个叫做“好运日记”的档案。从今天晚上开始，每天睡前强迫自己写下3件今天发生的好事。这些好事不需要是什么中了发票，或是被升官加薪这种大事，它可以小到简直不值一提。比如今天午餐常去的那家面店，老板多送了你一块油豆腐。比如下班坐公车的时候，刚好靠窗的位置是空的，让你吹着风看了一路夕阳。再比如今天在走廊上，那个平常看起来很严肃的警卫主动对你点了点头。这个练习的科学原理不是为了自我催眠，而是为了解决我们大脑在进化过程中留下来的负面偏误。人类的大脑为了在原始森林里生存，天生就更容易记住危险和糟糕的事。这个练习是为了强迫你的大脑重新建立神经元连结，让你在白天的时候会像雷达一样主动去搜寻环境中那些温暖的微光。当你找得多了，你的世界自然就会变亮。第二个练习是去扩大你的幸运表面积。什么叫幸运表面积？就是你和这个世界产生碰撞的机会。如果你每天都走同一条路上班，点同样的咖啡，下班后直接回家躺在沙发上刷手机，那你的生活表面积就非常小，运气想找你都找不到地方下手。从明天开始，试着打破一点点日常的惯性，而换一条路走到捷运站，去一家没去过的早餐店，跟老板说一句早上好，在电梯里主动帮后面进来的人按住开门键，并给对方一个温和的眼神。这些微小的改变会让你脱离那种焦虑麻木的自动导航模式，重新把大脑切换到放松和开放的状态。更重要的是，当你主动向这个世界释放善意的时候，你就在无形中织起了一张网。你今天给出的一个微笑，一次顺手帮忙，可能会在3个月后的某个下午，以一个你完全意想不到的机会回到你的身边。那时候你可能会笑着跟朋友说，哇，我今天的运气真好。但你不知道的是，那份好运其实是你3个月前亲手种下的种子。老头子，我今天就跟你们聊到这里了。我不想教你们怎么成为人生胜利组，我只想让你们在每天下班觉得很累的时候，看着这支影片，心里能稍微热乎乎一点，觉得自己其实没有那么孤单。你在这辈子遇过最不可思议的幸运是什么？或者你曾在什么糟糕的倒霉事里看到过温暖的转机？在底下的留言区写下来吧。老头子，我会一条一条认真看。我们留言区见。